小熊住山洞。小熊一家住在山洞里。熊爸爸对小熊说：我们去砍些树，造一间木头房子住。春天，树上长满了绿叶，小熊舍不得砍。夏天，树上开满了花，小熊舍不得砍。秋天，树上结满了果子，小熊舍不得砍。冬天，树上有许多鸟，小熊舍不得砍。一年又一年，他们没有砍树造房子，一直住在山洞里。森林里的动物都很感激小熊一家，给他们送来一束束美丽的鲜花。